这段时间是你跟耶稣个人的时间，看看他如何去为你，如何去代替你，换取你的生命，给你丰盛。Yeah.
以生命去代替我们，牺牲自己，成为我们的拯救和生命的同行者，应许与我们同在。我们都想有成长，想去为祂去做些事，但是都好像是失败、不满、挣扎，甚至是跌跌撞撞。结果未必是最重要，最重要的是我们在这些经历、这些过程之中，有没有经历耶稣的拥抱、耶稣的安慰和他的承担呢？请我们一起起立。基督不单只是拯救你，他是持续医治、更新和与你同行的神。你拥抱着我，温柔安慰我，无论何时都张开你的手。在患难之中，你为我承担，我学会你山之中，你拥抱着我，温柔安慰我，无论何时都张开你的手。在患难之中，你为我承担，我学会Bye.
是我避难所，我一切你全都知道，当我领先山赞美，所有困难全都消散，主你是我避难所，你拥抱赐我力量平安，让我有你荣耀奇妙同在，主你是我避难所，我一切你全都知道，当我领先山赞美，所有困难全都消散，主你是我避难所，主你是我避难所，你拥抱赐我力量平安，让我有你荣耀奇妙同在。想大家在心里面自己看和读一次诗篇第六十二篇，请大家去为自己和耶稣的关系去感恩，有什么你很想去多谢他，有什么你很想去求他。诗篇讲到我们要渴慕主啊，你曾否求过你一个渴慕主耶稣的心，
心满意，对你的爱和思念无止境，让我就像你的身旁贴近你，主啊，我渴慕是求你。神啊，你是我的神，我要切切寻求你，在干旱疲乏无水之地，我渴想你，我的心切慕你，我在圣所中曾如此瞻仰你，为要见你的能力和你的荣耀，因你的慈爱比生命更好，我的嘴唇要颂赞你，我还活的时候要这样颂赞你，我要奉你的名举手，因为你曾帮助我，我就在你翅膀的荫下欢呼，我心紧紧跟随你，你的右手扶持我，想自己呢看一次圣经怎样去讲，还有呢我们怎样将我们生命的焦点放在爱我们的主那里。
我们都很多很疲累的时间，很多很无奈的感觉，很多无力的时候，我们深知主爱我们，同时我们都很渴慕和主亲近，但很多时候我们都不能够控制到自己，将我们的焦点摆在我们所面对的日常事上面。当我们唱这首诗歌的时候，我很想你又唱又祷告，祈求你能够将焦点摆在耶稣的生命身上面，让祂去改变你的生命。举目仰望，仰望耶稣，仰望主耶稣荣光。举目仰望，仰望耶稣，仰望主耶稣荣光。我们一起唱。举目仰望，仰望耶稣，仰望主耶稣荣光。举目仰望，仰望耶稣，仰望主耶稣荣光。主是光，主是光，圣洁与真实全能神，主的荣光已领导我们。起来宣扬，宣扬我的主，因为他慈爱慈爱是永远长存的，我们要来到你面前去祷告，求你让我们定睛看你的荣耀，看你的爱。当我们认识你的时候，我们慢慢认识你，我们知道很多东西，但是我们总是转不到焦点，所以我们求你帮助我们去改变我们，让我们转我们的焦点，我们看到的是主你自己。当我们仰望你的面，我们感到不配，因为很多时候在我们的生命里面，我们没有将你放在首位，我们的生命都没有以你为那个的焦点。主，我们要在你面前认罪悔改，因为很多时候我们充满的是我们自己的意思，
是我们自己的想法和意见，我们并没有先去寻求你的面，我们没有先去求你的国多过去求自己想要的东西。或许我们在生活里面，我们太多的挂虑，我们顾着买这样买那样，玩这样玩那样，做这样做那样，但是主啊，我们很多时候忘记了你。所以今天但愿我们这个群体众弟兄姊妹，我们去到再一次回到你的跟前，我们要跟主你说，主啊，我们要撇开一切，我们要单单爱慕你，我们要追求你。主啊，我相信唯有这样，我们的生命才可以被你的爱所充满，我们的生命才可以被你的真理和你的圣灵所充满。主啊，求你先洁净我们，洁净我们，叫我们更少的自我是更多主耶稣你自己。我们向你呼求，奉耶稣的名，阿门。亲爱的主，我们感谢你，感谢你道成肉身来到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感谢你无条件这样去拯救我们，洁净我们的罪。主啊，你是我们的诗歌，我们的磐石，我们的高台，我们的避难所。主，你一直与我们同在。主啊，感谢你，你保护我们，你赐给我们平安和力量。主啊，你是葡萄树，我们是枝子。主啊，你是我们生命的源头和力量。主啊，离了你我们不能做什么，我们要全心全人地去连接住你，我们每一条的头发，每一个毛孔，每一个呼吸，我们都要去连接住你。主啊，我们要去连接住你。主啊，我们仰望你，我们要去贴近你，我们要单单地去渴慕你。主啊，求你，求你充满我们，求你兴起我们，求你点着我们的热情，求你改变我们的生命。主啊，求你得着我们每一位。主啊，求你令我们的生命可以反射你的荣光，让我们的生命散发你的香气，向世界去见证你，去宣扬你的爱，去荣耀你。主啊，我们要去荣耀你。拥有万有的主耶稣，全地都是你，亦都是源于你。你拥有的是有这么多，山要听你的，海要听你的，水要听你的，但偏偏我们就不听你的。你掌管这么多，我们拥有这么少，但你却定睛在我们身上，我们都不愿意抬头望你一眼。主，我求你原谅我们，你要宽恕我们，求你怜悯我们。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条颈总是耷的，只眼总是碎的，不够胆也都无力抬头仰望你。多谢你再一次邀请我们，我是耷低头吗？你就踎在这里，就算我是耷低头都可以望到你。你就是这样的上帝吗？你就是这么爱我们吗？耶稣，当我们垂头丧气的时候，我们望在地下都可以望到你。你就是一个这么爱我们的神。求父你引导我们，好叫我们将我们眼睛真的望住你，不是只是望到我们微小的问题就放到天那么大，不是只是计算自己的得失就忘记你的命。求你怜悯我们，
你引领我们的眼睛望着你的时候，我们有不一样的平安，我们有不一样的喜乐。难题可能仍然都在面前，但我们有不一样的能力，我们可以面对我们的生命，甚至我们可以面对你，或者在我们里面我们最害怕的就是面对你。我求父你帮助我们拿起勇气面对你，只要面对你，我们所有的困难都好像烟消云散一样，因为你就已经将我们的困难接过在你的手里面。你就是这样的上帝，你是这样的耶稣，多谢你，你就这样爱我们。今天你就向我们每一个人伸手，弟兄姊妹，愿意你伸手拖住这个主耶稣，手同手同他一个触碰，感受到耶稣的温暖，愿意他的温度在你生命里面可以将你燃点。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得圣名字祈求， Amen。 起来宣扬，宣扬我主，因为他慈爱永远长存。起来宣扬，宣扬我主，因为他慈爱永远长存。起来宣扬，宣扬我主，因为他慈爱你摸下自己的心，摸下自己的心，问下自己的心，问下佢，你觉唔觉得神好爱你？我都属于系青年嘅时候信耶稣嘅，但系都系头脑嘅认识耶稣，直到慢慢。大少少啦，去到大學嘅時候，多啲思想啦，識得去思考啦，去批判啦，批判自己。我先發現喺我嘅軟弱裏面，喺我嘅不濟裏面，喺我同我爸爸嘅唔好嘅緊張嘅關係嘅裏面，喺我拍拖拍到好混亂，唔識去拍拖，傷害人、傷害自己嘅時候，喺我被罪、被情慾捆綁嘅時候，喺嗰啲時候。我真真正正感受到耶稣爱我。以前是头脑上知道耶稣爱我，但是在我们软弱无助迷失的时候，神接纳我，神包扎我，教我走他的义路。问下你的心，耶稣爱不爱你？不是头脑上知道，而是你的心感不感觉到，经不经历得到神爱你。今天我们讲充满，其中这部分就是讲耶稣的爱充满我们。其实耶稣已经做了所有事情了，他做可以说一场大龙凤，搞这么多事情，先知做了这么多预言，耶稣来到，圣灵又来埋，帮我们去见证耶稣所讲的。但是我很想告诉大家，你经历到耶稣的爱，这个不是目的，被爱不是目的，能够将你的爱分享出去才是目的。因为圣经说神爱世人，外面还有很多人在破碎的里面，在迷惘的里面，在愤怒的里面，在迷失的里面，他们都很需要好像我们一样经历到神的爱。刚才我们的祈祷或者诗歌都不断说一样东西，其实我们能够爱真的不是我们有什么本事，我们今天的服事只是一个平台，其实真正给我们经历到的是神他自己。就好像我们说要成为光去照在黑暗里，其实我们本身没有光的，我们很黑的，我们光就好像月亮反映太阳的光一样，只不过将神的光反映出去，照到那些黑暗的角落。我一节经文，马太福音五章十四节，我们一起读好吗？预备，一二三，你们是世上的光，城造在山上是不能隐藏的。如果我们是一班
真真正正被耶稣爱充满的人，我们是会忍不住要将这个爱分享出去，是会写出来。所以我今天要讲这番说话呢，要跟两班人讲，如果你的心仍然是未是很感觉到被神的爱充满你呢，以下讲的你不需要这么急去做，因为你先要被神的爱充满，你先可以去成为世上的光。如果你未被这个爱充满去成为世上的光呢，你会觉得很大压力，你会觉得是逼你。但是当你被神的爱充满，你望一望这个世界，望一望出面的年轻人，我们恩福的年轻人 CYE 加起来都应该有五六百人的，都不算太少的。但知不知道全香港几多年轻人？这几天我才留意到报纸，原来每十日香港就有一个年轻人自杀。出面还有很多黑暗挣扎的灵魂在那里战斗，在那里迷茫，很需要我们走出去将神的爱分享给他们。很可惜的就是我们有时看不到，我们太过看自己的问题，所以不单止我们出面的年轻人很多未能够有机会听闻福音，甚至我们很多教会我们的年轻人现在都面对一个问题，是离开教会流失，好像觉得 irrelevant， 信耶稣好像都不关事的。所以我们很想在这里为大家祈祷，搭建这些平台，就是告诉大家听神真的很爱你。可能你今天未经历到，但经历的秘诀不是在你的光明面里面经历神的爱，而在你的黑暗面里面打开你生命的挣扎黑暗，经历神的接纳包容和医治。我们今年的CYE 范畴，就是 Children, Youth and Emerging Adult， 重整阵脚，其实在神面前神重整我们。我们看到我们自己很多的年轻人在他的人生的阶段里面挣扎，我们更加看到在教会外面很多年轻人生命里面是没有盼望。有人说这个时代是一个最坏的时代，因为好像对现在的年轻人好像觉得哇很气的，即是没什么，要是就愤怒青年。但是我觉得任何一个最坏的时代都是一个最好的时代，因为在最坏的时代里面人先懂仰望上帝，知道有一位爱我们的神为我们舍身。我们的故事可能讲回在2016年的时候，神给我们有机会有几个教牧同工参加了一个在香港台湾来的一个论坛一个 conference， 就是讲关于新媒体事工。你知道现在所有的年轻人都是在一个网络的世界里面，新媒体的里面，就算我们今晚呢都很多人在这里 live broadcast， 这个就是新媒体的时代。我们听到原来年轻人可以透过他们最擅长的在媒体里面来到接触很多那些完全 unchurch youth， 他不会回教会的年轻人。所以我们听到的时候我们觉得哇很雀跃，因为我们看到真的这里是一个时代的契机给我们打开，不一定要等人入来教会，而是我们可以透过在媒体的网络里面将我们生命的见证流露出去。所以我们的教牧同工不单止我们参加这个 conference， 我们后来叫我们的干事叫我们的传道助理一起去参加。不单止这样，我们去年2017年的暑假的时候，我们还带了十几个弟兄姊妹，都是青年弟兄姊妹，一起去到台湾那里参加他们的当地在台湾的 conference， 以3000人叫国事论坛，在那里学习怎样在这个新世代里面透过媒体呢去到传福音，去到做见证。但我们知道要搬回来恩福不是那么容易，所以我们回到来都是经过一轮的祷告和开会商讨我们回到来在十月的时候，我们所有 CYE 的教牧同工就一起来到谈一起祈祷。但我们经过祷告之后，虽然是觉得不容易，要开展一个事工，要转变一个文化，但我们觉得万民已经在网络上面了，要得罪万民，你其实真的你不去你在哪里找那些万民。所以我们仍然觉得我们是需要展开一个新媒体的事工。其实新媒体很多人都会上的 Facebook, Twitter, IG 那里上，但是我们是 intentionally 透过这些媒体来到做福音的预工，做生命的见证。所以我们在10月的时候就决定在 CYE 开展一个新媒体的事工。新媒体的事工的特色就是什么呢？就是人人都是自媒体，
你不需要再找一个专业的人来帮你拍，其实个个都拍到的了，拿着手机，拿着现在那些各样的 apps， 你已经做到很好的片，很好的 MV，很好的一些的 page， 一些的 post 你都可以做到。在刚刚过去的12月，我们招聚了在我们 CYE 里面，包括青少，包括以乐大专，包括 Agape Wednesday 的一些有心有力，即是都玩开这些媒体的后生仔呢，来到组成一个团队。因为其实个机会是属于你们后生的人的，我都是已经一把年纪，我即是我夹硬来的，即是我学这些东西。所以我回到来呢，有些知我的人呢，我自己开了一个Facebook 的 page， 即是我就试一下人到中年都玩一下这些呢直播，每个礼拜都直播，原来都挺辛苦。但是要得着年轻人，不是由我们这班中年人去得着的，是由你们后生的人去得着你们的同辈，下一个世代是属于你们。所以这个时候我很想介绍我们这个 CYE 的这班后生的弟兄姊妹，这个愿意加入新媒体事工的团队，好不好？请我的团队全部上来，我们给掌声他们。我想介绍他们给大家认识，即是说出了来就细塞到个头没得走，这样解。所以我跟他说是啦，为那些新媒体多数都在幕后，今天你看到这些普遍 Center File 啊，都是这些人整的了。今晚继续有的直播呢，都是这班人会搞的。是啦，行快一点。我呢就想你们每个人都讲下自己的团契，讲下你的名字。咁呢我哋識下，咁但其实应该唔單止呢十个八个㗎，因为我哋要更多人，都係人人自媒体。我哋唔係想做一对 professional team， 呢个係旧媒体嚟嘅。新嘅媒体係唔需要咁抱嘅，係个个都可以做到，但我哋先要扯头腩去做。所以呢介绍你个名字，讲下你嘅团契。我係 Golf， Agape Wednesday 嘅属于。通常咧識我嗰啲咧都叫阿仔嘅，咁咧咁咁啊係啦，英文名叫 Alex 啦，雖然冇人咁叫啊。咁我係三皮嘅，係啦。我係 Katon， 我係大專 focus 嘅。我叫 Bethany， 我都係大專 focus。我係 Tommy， 咁我係嚟自於以樂嘅。我是星儀，都是來自三皮。我是 Esther， 我來自青少部的。哇，好開心，我是年輕人啊。Hi， 大家好，我是 Wesley， 我也是以樂的年輕人。我也是年輕人，我也是以樂的，我叫 Adrian。好，嗱，我哋呢 team 人咧就有佢口号嘅，就係、是、我哋呢个 ministry 咧嘅好重要嘅 concept。咁听到你就明呢个嘢㗎啦。我哋一齐大大声声读呢个我哋嘅口号俾我哋嘅弟兄姊妹听。一齐读好嘛，预备，一二三，随时随地经历神，线上线下得万民。所以第一件事我哋要被神嘅爱充满，所以你有神嘅爱有经历，你自然喺网上你煮饭又好，弹吉他又好，你都分享到神嘅爱。所以你俾啲掌声鼓励呢班年轻人。希望我哋能够得着更多嘅年轻人认识神，加入教会。多谢 ，thank you。